蒙黑的菜根啊，好吃，好吃的蒙黑菜根啊，它都是那种脆嫩脆嫩的，好吃。可以早上的时候配点粥啊，配点主食吃，可下饭了。或者吃腻东西的时候，你可以拿它解腻，可解腻可开胃了那种的。看品质可好了。我这个有点发酵了，有点酸。我还挺喜欢吃发酵的呢。